因为我要你死，我要为苍天一夫报仇。如新，苍天一夫是你什么人？是我丈夫。不能背叛主公，但我更不愿意背叛你，所以刚才下毒的时候我故意减轻了分量。一点也不爱你，连一点都没有吗？半点也没有，我恨你，我讨厌你。不，我不相信，你是爱我的。哼，你这头自以为是的阴狗，哪有女人会喜欢你？我仰慕你，我欣赏你，我一看见你就想吐。骗我的！苍天，我能看你。真的那么讨厌吗？不，秋月是爱我的，我真正爱的是秋月。哎呀，韦金忠，你的叛贼荒郊无忌受死吧！叛贼？搞错了吧？背叛我韦金忠的才是叛贼！你勾结倭寇，意图谋朝篡位，皇上已下圣旨缉拿你归案，放下武器受死吧！
跪下，朕不杀你。哎呀，快去找张正，我布置一下，希望可以抵挡一阵。秋月，干爹，不好了！干爹，你叫我什么？忘了吧？你应该叫我父皇才对。啊，父皇不好了，丰盛夫人被锦衣卫抓走了。什么？他们竟然抓我的皇后，在哪呢？在御书房那边。魏金钟，李大人这个铁笼是金刚石英所铸，任你武功再高，你也绝对逃不出来。朕待你们不薄，你们为何要反我呀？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，这是个千古不变的道理。想当初，我们不就是为了这个道理而背叛了靖南王，改投？啊！放箭！快！赶皇儿到朕的身边来。父皇，你怕什么？你是朕唯一的皇儿，朕怎么会伤害你？你的母后现在在哪儿？母后还在父皇的寝宫，那些天杀的锦衣卫还在对母后用刑呢。这是干什么？我你是想替父皇拿剑，还是想杀我？当然是替父皇拿剑。好孝顺的孩子，那你就替父皇拿着吧。你说这个儿皇帝干嘛要跟我过不去？来人也不清楚，一定是赵正。我听说他找到了于公公。没错，我没有看错人，他果然是个人才，也只有他才配当我的对手。对了，刚才你说你要帮父皇拿着剑是吧？可是我想来想去，总觉得
你好像是在骗我。儿臣不敢，儿臣对父皇是忠心耿耿。是吧？那我可真想看看你那颗忠心究竟是什么样子。还不把你的忠心掏出来给我看看。不要杀我，不要，不要啊。杀进宫内，没人打得住他，众兄弟们已经……现在不能骚扰他。郑哥在尝试突破北秦新法的最后一关。秋月，让我们忘记一切，从头开始。你还是爱我的是吗？你笑什么？你凭什么要我爱你？你这个男不男女不女的闹钟，你不能让我快乐，你不能让我满足。你知不知道我最需要的是什么？是男人，男人，一个真真正正的男人。不是这样的，不是这样的。你说过，你说过你不介意。我当初以为自己不会介意的，可是你看看你现在，人不人妖不妖，还自以为很有魅力。若不是为了你的荣华富贵，我早就离开你了。不，你不能走。所有的人都已经离开我了，我现在只有你，你不能离开我呀。我走不走有什么分别？我对你已经死心了。你回去吧，去找你的如心去吧。我也继续去找什么小马子，不，小狗子。小兔子也好，只要是个男人，总比你强，比你好。住嘴！你住口！我说的都是事实，任何男人都比你好。我说了一百遍了，你给我住口！我偏要说，你这个男不男女不女的闹钟！一样。秋月，秋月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秋月，你可不能死啊！金城，我对不起你。不，你不要说话，我一定会把你救回来的。不用，秋月，我只要告诉你，我没做过任何对不起你的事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刚才说的都是骗你的。不是
我知道你爱我，可是你为什么那么傻呀？我爱你，我也恨你。秋月，我受不了爱你又恨你的痛苦。我太累了，太累了。秋月，我想再掉一滴眼泪。我要你亲手杀了我。九月，我要你永远都为我难过。九月，你不能死，你不能死。贼确实厉害，我派锦衣卫加常卫也抵挡不住，请皇上立即陛下。皇上啊，龙体为重啊，请皇上跟微臣马上离开，魏贼就要杀进来了呀。皇上啊，皇上已经不再是皇上，朕才是真正的真命天子。
的小丑，装是装不出来的，朕才是大明的真命天子。你这个儿皇帝，你的命运现在已经在我的掌握之中了，竟敢对朕出言不逊，就不怕朕治你死罪吗？你知道世上最可怕的事情是什么吗？就是欺骗你自己。自三皇五帝以来，从来没有一个阉人可以做皇帝。那现在开始变了，你难道没有看见我现在已经是皇帝了吗？你还要欺骗自己到什么时候？朕问你，你身边还有什么人？你苦心经营了这么多年，朕只一句话，他们就全都背叛了你。要做皇帝，你痴人做梦！我现在就把你杀了，我就是皇帝。你以为杀了我就可以名正言顺的坐上皇位了吗？我什么我？朕句句属实，你无话可讲了。你我是皇帝，我是天下唯一的皇帝，你给我跪下！你这阉狗，休想朕向你下跪！不跪是吗？别跪呀！我最喜欢别人跟我斗。来啊！我觉得你现在真是好可怜呐。就算你真的当了皇帝，那又怎么样？就算朕为你下跪，又能怎么样？你快乐吗？就算你会快乐，又有谁会跟你一起去分享？你连一个普通的老百姓都不如，他们还有朋友、亲人、爱人，可你有什么？你有什么？我有如心。不，存孝。我有秋月。秋月。魏晋忠啊，魏晋忠，朕精心策划了这么长时间，耗费了那么多英雄志士的性命，就是为了要看到你今天这种可怜的样子。怎么样，你吃到痛失所爱的滋味了？他是那么的痛彻心骨。你给朕记着，朕才是真真正正的皇帝。朕要谁生就生，要谁死就死。对，你可以要我的命，朕求之不得。朕死了，可以跟九泉之下的敏儿重聚，普天之下的百姓都会为朕而流泪，而你死后，却
却是遗臭万年，没有人会为你流下一滴眼泪。我永远也不想再为你流一滴泪，我要你永远永远都为我难过。真的没有人为我流一滴眼泪吗？不对，说的不对。我杀了你。赵正，天地每一刻都在变化，我生活在其中，自然也会变化。以前你我仇深似海，但现在我变了，不再恨你，对你有的只是怜悯。如果你愿意的话，你也可以回到以前一样有情有义的英雄好汉。真的可以吗？当然可以。善恶存乎一心，一心为善则善，一心为恶则恶。不知你是否记得，在你一生中，有王安、来喜、皇上他们，不是曾经对你疼爱有加吗？仇恨只会让人沦陷堕落，只有宽恕和怜悯才是解脱的唯一法门。不，就算我回到从前，秋月也不会再回来了。你
天怒剑铸正的传说对我没用，谁也收拾不了我。无论如何我也死不了，看你奈我如何。笑有微风带着我往前。